他不接电话，还是他公司电话？店长好，那首先想要询问说，当天怎么会确认说这个妇人疑似遭受诈骗的？因为他年纪蛮大，然后他拿了一张手写的，就是那个点数名称的单子来给我，然后他说他要买这个点数，然后说他买10000块，赖来联系或是讯息来联系，然后没有见过，没有真正见过面的，需要你购买就是大额的点数的话，要提高警觉，然后就是及时的跟那个所长这边做联系通报。对对对，那所长也很快就来了。跟其他的警员一起到，了解他的状况，然后可以帮民众拦截这个辛苦钱，不要被诈骗，是很好的。